满脸是血的父亲紧贴天花板，不知原因，惊恐中他却恳求空气放他一命，因为眼下屋内只剩他的女儿还活着。很快警察封锁现场勘查，由于意见不合，他们发生了剧烈的争吵，结果下一秒诡异的事件再现。这一刻，警察吓得停止了争辩。不过谁也没有怀疑过小女孩的身份。小女孩爆发的同时，扎康的地图上平添一滴新鲜的血液。虽然警察认定为入室抢劫，但扎康却察觉到现场邪恶气息弥漫。只可惜邪灵早已离开。天使曼妮此行是来提醒他，强大的黑暗力量正在崛起，需要扎康不惜一切代价阻止他的入侵。至于为什么会挑选扎康委以重任，其实曼妮也说不清楚。厨房破碎的咖啡杯令扎康找到了突破口，原因是咖啡杯的碎片散落在地上，而咖啡干涩的印记却只留在桌子上。随后扎康点燃符咒，念出玛雅人早已失传的咒语，还原了咖啡杯被打碎前的场景。看到遇害者的女儿就是杀人凶手，命案发生时她被恶灵附身，现在恶灵早已去找下一个宿主了。为了查出恶灵的目的，扎康找到好友带来今天的消息。实际上类似这样的凶杀案不止这一起，只不过彼此间隔太长，没有人注意。首起案件是在35年前，第二起案件在他的16年后，而第三起与第二起又相隔了18年。但最近的1个月内却有3个家庭遭遇不幸。突然间，扎康对第一个孩子产生了兴趣。如今他已是中年大叔，关在精神病院，每天痴痴呆呆，眼神空洞，根本提供不了任何线索。可是扎康却发现对方缺少了3根手指。回到基地，他将案发地点在地图上标记，惊奇地发现所有标记竟能连成一条直线，而且恰好与恶魔流动的电磁波相重叠。抓住这个规律，他们便可缩小恶灵的作案范围。与此同时，深夜里熊孩子不听话熬夜，父母也拿他没有办法。结果熊孩子突然看到窗帘后出现人影，竟逐渐向他靠近，尖叫声引来他的父母。可此时的屋内早已恢复正常，熊孩子满脸无辜，装作什么也没发生过，父母也没有在意。可殊不知厄运就此拉开帷幕。Feeling much better. You'll see. 自从那天，熊孩子仿佛像换了一个人。面对恶犬的狂吠，他只需一个眼神就可以令恶犬的项圈勒紧。随后，恶犬秒变可怜的萌宠。夜晚熟睡时，父亲再次听到异响，下楼查看，黑影一闪而过。父亲试图开灯，却发现灯泡不见了。紧接着，他听到了灯泡撞击地板的声音，顺着声音的方向来到餐桌前，可桌子下竟变成了空空如也。父亲却没察觉到大量的灯泡摆在他的身后。熊孩子没有承认这一切是他所为，然后还一脸冷漠的要回去休息。其实在他的眼中，父母迟早都是冰冷的尸体。第二天便是1年1度的万圣节，母亲准备与儿子制作南瓜灯。等他回来时，看到原本的南瓜已成了南瓜酱。母亲气冲冲地指责儿子，并向他要回手中的刀，但他丝毫没有注意儿子握刀的姿势。熊孩子意难平，下一秒便给予警告。反观扎康拿着驱蚊香四处寻找恶灵，通过香飘散的方向，很快便锁定了恶灵的所在。怕打草惊蛇，扎康没有直接上门。同样，恶灵也察觉到了扎康的气息。扎康采取以静制动，时刻观察。此时经常欺负孩子的校霸不长眼，发现危险，扎康立刻叫老师去制止。哪曾想老师连看都没看，便认为扎康是个街溜子，警告他离孩子远点。熊孩子已经用意念操控旋转铁马，后面的结果大家也可想而知。由于同学颅骨损伤，母亲训斥儿子。不过父亲却认为孩子之间的打打闹闹没什么大不了的，我看就是父亲还没被灯泡扎疼。扎康不请自来，说自己是负责调解的老师。等靠近熊孩子，他突然拿出曼德拉草根制成的草人。熊孩子惊恐尖叫的同时推开了扎康。父母不相信儿子是恶魔的事实，将扎康送进了拘留所。经过一番折腾，父母开始吵架，争吵声似乎对恶灵有着特殊的意义。转眼间，熊孩子陷入发狂，震碎了周围的事物。此刻母亲意识到对方不是自己的儿子。 Henry? 于是他赶到警局，撤销了对扎康的指控。随后他们来到恶灵第一次作案的地方，看到生锈的砍柴斧。扎康的脑中浮现出不属于他记忆的画面，这应该是第一个幸存的孩子断指的原因吧。禁锢仪式需要3个人进行，不过没想到他们居然失败了。难道这里并不是恶灵附体的第一现场吗？没办法，母亲带扎康来到家里，看到扎康，父亲火冒三丈，夫妻2人再次吵架。熊孩子听到争吵后，恶灵爆体，操控物体砸向父亲。这下他相信世间有恶灵的存在了。情急中，扎康对着镜子施法，利用镜子折射的能力反弹对方的魔法攻击。见情况不妙，熊孩子转身就跑。恶灵很狡猾，直接跑进了恐怖游乐园。由于这里到处都是逼真的道具，防守可
可以方便伪装，进攻又可以出其不意。追赶的过程中，镜子被不经意打碎，恶灵便趁这个最佳时机出现。看到对方手持斧子的样子，扎康突然想明白禁锢仪式失败的原因。事实上，断指男孩并不是被恶灵附身才作案，因长期饱受继父精神与肉体的双重折磨，最终爆发杀了继父全家，然后才被关进了精神病院。之前扎康看到他目光呆滞，那是因为他的灵魂在外四处作恶，躯壳未死，灵魂自然无法禁锢。随后扎康趁斧子卡在墙上时，念出咒语，将恶灵赶回他原主人的体内。